梨、生津止咳，还润肺，可以用冰糖加适量的水来煮梨，小火煮20分钟左右，给宝宝喝煮的水，能缓解宝宝的咳嗽的症状。2. 罗汉果柿饼汤，可以清肺热，有很好的化痰功效。罗汉果1个，柿饼2个，冰糖10克，加清水2碗半共煮至1碗半。4. 橘子，可以将橘子直接放在小火上烤，并不断翻动，烤得橘皮发黑，并从橘子里冒出热气即可。待橘子稍凉一会，剥去橘皮，让孩子吃温热的橘吧。如果是小控橘，孩子一次可以吃1只，最好配合大蒜水一起吃，1天2到3次。橘子性温，有化痰止咳的作用，吃了烤橘子后痰液的量会明显减少，这可以作用非常明显，而且孩子都愿意吃。7. 香蕉，香蕉中含有大量的镁元素，而非当镁元素进入人体后，才能够平复人的情绪，以帮助缓解失眠。香蕉有清热、解毒、生津、润肠的功效，而且适用于痔疮出血、大便干结、肺道咳嗽及发热症状。8. 金桔，在孩子干咳的时候，不妨给孩子吃点金桔，因为金桔中含有大量的营养物质，而这些营养物质是主治气郁不舒、胸胁胀痛、实质纳呆、咳嗽发痰等病症，因此金桔有很好的止咳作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